每天早晨7点半啊，见证渔获时间啊。咱们今天在别人承包的一个20个平方的一个小潭口里面下了一网啊。我刚刚下来的时候啊，我就感觉这里面绝对有货啊！如果有货的话，记得双击一下屏幕啊，留个关注。咱们每天早晨7点半啊，开启精彩户外直播。哇塞，哇漂亮啊，有货啊，黄杠杠的啊，太亮拉拉了啊！喜欢的双击一下屏幕啊！每天早晨7点半，见证我精彩户外直播 ，nice， 亮拉拉的渔获，4条。阿里干，马上都有莲蓬吃了。